独木舟的制作过程中，我们可以发现，主要采用火浇法的一个制作方式。因为在独木舟表面，我们可以看到火浇面，可以推测出当时用火对这个舟体表面进行烘烤，然后用石崩这些石器对火浇面进行处理，处理完以后呢，进行重复的这么一个烘烤，然后最终这个独木舟成型。